24年，俗称超级血月的最大满月，加上月全食，将在今天晚上登场。抬头一看，月亮不但又大又圆，而且会呈现暗红色。最佳的观测时间点是在晚上的7:09到28分，也就是月全食的阶段，整整有19分钟。错过这回，要再等12年之后。不过由于现在防疫期间，大家尽量不出门，所以建议大家可以透过直播来观赏这难得的天文奇观。红色月亮高挂天空，看来有些吊诡，不过这可是难得一见的天文奇景，月全食26号晚间再度登场。这一次的月食哈，它是属于月初带食，也就是说当那个月亮升起的时候哈，它已经发生食的状况。天文馆表示，这次月亮升起就带有阴影，因为整个月食阶段由半影食时开始，下午4:46，月球逐渐变得阴暗；5:45出亏，代表月球逐渐进入本影；6:30月亮东升，直到7:09全部进入本影内，都会呈现暗红色，称为食迹。接着19分食盛，代表月球最接近本影中心；28分开始离开本影，直到8:53完全离开。最后9:51半影时钟结束，整个月食过程又属19分钟的月全食最为精彩。这次的月食，它发生的仰角算是相当的低啊，所以说要看的话呢，要在东方没有遮蔽的地方。用肉眼就可以看得很清楚。由于26号晚间适逢今年最大满月，因此民众可以看到月全食之外，也可以在1997年之后，回味24年再度看到结合大满月的天文奇景。错过则要再等到2033年才有机会看到。记者综合报道。